一样，我是请林谦。柯文哲在担任台北市长期间，涉嫌图利金华城案，检方声押失败，提出抗告成功，二度开羁押庭。二战羁押庭结果逆转，原本裁定无保请回，柯文哲变成羁押禁见，被上铐带上囚车，送往台北看守所。北院预知羁押理由，认为柯文哲明知道超过560%的容积率给金华城一案已经违反法令，却还是执意通过，以致神庆金获不法利益200多亿，涉嫌贪污图利，属于罪轻本刑5年以上有期徒刑重罪，而且有灭证及勾串共犯或证人之余。而这回二度面对羁押庭，是因为高院认定他积极介入金华城案，决议发回根材。陈升法官为了保障柯文哲的防御权，以第一次羁押庭卷宗内容审理，但这回没办法自行离开法院。柯文哲在早上9点多来到台北地方法院，跟律师一起阅卷，大约半个小时完成。而就在下午2点钟，第二次的羁押庭也正式展开。第一次羁押庭，北院认为柯文哲不是北市都委会与会人员，无法直接知悉开会情形，自身也没有相关专业，检察官所提事证还有其他合理解释空间，犯罪嫌疑不重大，无保请回。但高院认为，依照彭振声、朱雅虎以及邵秀佩等人证词，朱雅虎与应小薇对话记录、柯文哲被扣的随身物品记载内容，在餐桌朱雅虎受雇沈庆金的目的、沈庆金行贿应小薇犯罪嫌疑重大等等，因此认定柯文哲有积极介入金华城案的客观事实。二次羁押庭，法官认为柯文哲确实涉案情节重大，裁定羁押。彭振声可能有针对金华城容积率案的一些重点，针对一些关键的时间点，或者说公文是谁签署的，或者说以及到底是谁交办、谁放准，那其实都是检调所掌握的新证据。不过台北地院二号裁定柯文哲无保请回，就是认定他涉案证据不足。北检动作频频，似乎就是要力拼羁押柯文哲，但吕正业法官采用旧事证做法，引发讨论。但无论是依据哪些内容来审理，柯文哲依然进了看守所。TVBS 新闻综合报道。柯文哲第二次的羁押庭正式展开，不过在准备程序的时候，其实呢，陈升法官就认为两造双方应该要平等。其实，在检方之前申请了限制阅卷，如果呢又参酌新的事证的话，等于是突袭柯文哲，对柯文哲来说不公平。柯文哲案北检提抗告成功，就是高院法官参酌新事证，认为柯文哲积极介入金华城案，吕正业避免柯文哲被突袭，保障权益，和抗告原因恐怕有冲突，但会这样做和他过去经历可能有关系。吕正业2007年从律师转任法官，曾因为审理8个案件，没依照刑事诉讼法用传票传唤被告，剥夺被害人到庭陈述意见的机会，片面向被告表达否定告诉人请求损害赔偿。2013年遭监察院弹劾，月俸被减20%，期间1年，恐怕就是这样让他更重视双方权益。如果他们没有清楚知道这些新的资料到底是什么的话，或是太多没有时间让他继续这个去处理的情况下，这件案子最好的部分就是大家比较公平。但参酌旧资料对于最后的结果会不会有差异？今年其实才有同样的案例，也是由吕正业审理。国民党议员陈崇文台志光案涉嫌收贿近1000万，遭到声押。北院法官考量被告权益保障以及维护公共利益，并审酌比例原则衡量没有羁押的必要，裁定200万交保。检方抗告成功，吕正业陈审二次羁押庭，同样以第一次羁押庭事证审理，认为陈崇文为了避免受到重刑惩罚，虽然暂时坦诚部分事实，还是可能在未来避重就轻翻供，甚至勾串共犯或证人，为了保全证据，而且是贪污案，确实无法用拒保、责付、限制住居来替代。改裁定羁押禁见，因为法官每件案子都是独立审判，那就算这一件案子以前曾经有别的法官审理过，那可能做出不同的结论的情况下，都不会说是自打脸的情况，因为每个法官都有自己独立的见解跟独立审判的空间。原本无保请回的柯文哲再战羁押庭，碰上不同法官，裁量依据也成为话题。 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今天声援柯文哲的小草并不多，戴着口罩，提着买菜包，柯文哲妻子陈佩琪似乎准备出门买菜去。对先生羁押庭有信心吗？挥手致意，搭车离去，直到下午2点多才回家。此刻柯文哲正在北院开羁押庭，陈佩琪内心想必非常焦虑。谢谢，没有去北检。陈佩琪这点头是在说会现身吗？同一时间，小草们正在北院外替阿北集气，但也有柯黑比到站到场较劲，就怕演变双方冲突，警方赶紧上前驱离，毕竟早上才上演这个场景。声援柯主席政治评论员毛嘉庆到北院门口举牌抗议，被大批警力当场架走。他的手不要这样。北院
院里面难道有民进党的执党部吗？我们要去地状告发北检，拒马伺候。对司法不满，质疑侦办过程，对外放消息，借机凸显柯文哲被政治追杀，司法不公。尤其在柯文哲怒轰北检极尽凌虐压迫之后，最新网络数据显示，留言高达21%痛骂北检，15%嘲讽青鸟崩溃，批北院搞乌龙也有14%。也有人认为北检丢脸和恶心。看来柯文哲的政治生命，只要没脱离险境，小草的心情没有一刻平静。这个政府多怕人民啊！TVBS 新闻苏凯成、刘玉俊、李宗泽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阿北有信心自己不会被压吗？您现在收看的是 TVBS 新闻台。好，今天的柯文哲遭到收押禁见了，画面当中可以看到搭着警备车前往台北看守所，因为下午5点结果才出炉，北院特地帮他发专车，也因为过了晚餐时间，看守所也将帮忙准备简单的便当。而柯文哲入住的新收房会有2名室友，铐上手铐的他双手放在前方，可以看到面无表情，快步迈开步伐，双手上铐，被法警带上囚车。民众党主席柯文哲遭羁押禁见，大批媒体统统围在一旁，高举相机等着柯文哲走出来。听见声音，短短1分钟路程，柯文哲全程只瞄镜头一眼，没了早上进法院从容的神情，一句话都没替自己辩解。这场生死战，北检赢了。柯文哲从五堡请回到进入看守所后，不止法院外头媒体等候，没想到人都还没到，看守所外也已经聚集大批民众，激动大喊：“真的来了，真的来了！”只坐专车就怕会被中途劫囚，前后还有4辆车包夹，但这样的结局柯文哲是不是早就预料到，已经预录好影片想对小草们喊话：大家好，我知道大家都非常关心我的状况，不好意思让大家担心了，其实你们照顾好自己就是对我最好的帮忙，请大家认真过每一天，快乐过每一天，心存善念，尽力而为，让我们继续努力。接下来按照惯例，柯文哲身上衣物得全部脱光，进行全身检查，确认没有违禁品，个人物品也都要交出来，接着再询问健康状况，确认都没问题才会配房。这回柯文哲入住3人房，但因为赶不上北所晚餐时间，因此有另外帮他准备简单便当，菜色有香卤猪脚、红烧鱼、蔬菜跟小鱼味增汤。到底什么时候能走出看守所，就得看律师有没有把握拿出更多证据来反击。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今天最新就来看柯文哲遭到收押禁见，那么目前他的妻子陈佩琪状况如何，交给李宗泽。好，随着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今天在下午的时候被北院是裁定收押禁见之后，外界也相当关心他妻子陈佩琪的状况。稍早6点多的时候，我们就在柯文哲家外头守候，画面上可以看到他的行程秘书呢是进到了柯文哲家里头，而过没多久，他的秘书就和立委黄珊珊，后头跟着的就是他的妻子陈佩琪，一起走出柯家，带你来看稍早画面。还可以看到柯文哲的妻子陈佩琪是一语不发，就和立委黄珊珊是坐上了银色的厢型车，就离开了他们家。而这辆坐车也是柯文哲五堡请回当天黄珊珊派来接走他们夫妻俩的车子，所以外界也推测这一阵子柯文哲羁押禁见，很可能黄珊珊都会来代替柯文哲来照顾陈佩琪。而被称为最大柯黑的民进党立委王世坚下午在出席活动时也预告了自己将去台北看守所送羁押便当给柯文哲。先前和柯文哲对赌高空弹跳的民进党立委王世坚，今天下午出席活动时也谈到了柯文哲无保请回遭高院裁定撤销，带你来听听王世坚怎么说。还有一件好事也是刚才我迟到的原因哦，就是啊，我在议会的亲家啊，柯文哲他现在正在跟检方这个密室逃脱，
新闻，所以就稍微知道了，很抱歉。那那件事情应该也会是一件好事。好，我们可以听到王世坚是嘲讽柯文哲是他过去在台北市议会的亲家，而下午柯文哲的羁押庭，他则是以柯文哲和检方的密室逃脱做比喻，还预言柯文哲一旦遭到羁押，接下来他将履行承诺去匪所送羁押便当。事实上，昨天在传出柯文哲无保请回裁定遭撤销后，王世坚就立刻抛出歪嘴邪笑的表情符号，也吸引了超过10,000人按赞。好，今日国际焦点先来关注的是俄罗斯本土遭入侵之后，俄军对乌克兰展开一波又一波的报复空袭。那么这次把空袭的目标锁定在西部大城利维夫，另外乌东的军事设施以及乌军的据点，这次也都被加大力道的轰炸。专家就分析认为，俄军现在的策略是双管齐下，一方面恐吓乌克兰民众，一方面要重挫乌军的战力。放眼望去，乌克兰西部大城利维夫的建筑物和车辆几乎焦黑一片。当地周三，俄罗斯无人机与飞弹再度轰炸这个城市。消防员整晚马不停蹄灭火，天亮后还要加紧救出受困者。逃过一劫的民众在空地上清点财物，突然远处传来一声心碎哭嚎。一位男子哭倒在一位乌军士兵肩头，因为他的妻子和三名子女全都罹难，连同心爱的家一起被摧毁。同时，俄军也不会放过乌东地区，克拉马托斯克也遭炮击，两栋私人住宅大楼被毁，火势迅速燃烧。I think a basic strategy that the Russians have of really reinforcing what they've done before, and what that is to go after both civilian and military targets that are going to affect Ukraine's ability to fight this war. What they're trying to do is they're trying to cut out the civilian infrastructure, plus they're also trying to go after the areas in which the military is growing its new people. 为了尽可能挡下俄军的攻击，除了防空系统，乌克兰还需要防空机动部队，利用携带式防空飞弹，一看到俄军无人机来袭，就马上发射打下来。About 17 kilograms. This is the weight of a fully assembled unit, and not taken into account that fighters going to the positions can go 2, 3, 4, or even 5 kilometers and still carry ammunition, plus uniforms and all the essentials. 同时，乌军还要加大量产比俄军更精良的无人机，甚至是无人车，减少已经人力吃紧带来的损失。That's why we should have technologies to kill more Russians with the purpose and the using the new technologies like using drones, using robots. 这家由前乌克兰特种部队军官开设的军工厂，开发出多款适用于全地形和全天候的无人设备。On the front, they can be controlled from as far as 3 kilometers away.Here, we follow along behind. They can deliver everything from ammunition to water and also remove the wounded from the front lines. 而在后方受训的乌军则将重心放在训练无人机操作员。CNN 记者前往基辅一个无人机训练基地。Drone technology is developing extremely fast on the battlefields in Ukraine, and the 3rd Assault Brigade believes in the future they will need even more drone pilots. So they're training as many as possible, as fast as possible, to get them combat ready. 这所训练学校已经有超过1,500人受训，他们操作的自杀无人机已经进化到不只能炸毁坦克或装甲车，还可以朝俄罗斯阵地喷射燃烧弹。The greatest effectiveness of a pilot is his or her desire, the school's boss tells me.FPV pilots are people of a special mindset. They know how to hit the target, what ammunition to use. 另外，德国总理肖兹与国防部长周三前往视察德国陆军防空部队，因为之前传闻德国预算紧缩，要减少对乌克兰的援助，总理特别现身辟谣。但远在海参崴的俄国总统普京警告西方不要玩火自焚。Вы сказали об ударах по атомной электростанции. Да, по Курской и Запорожской. Да, это очень опасные теракты. Можно только себе представить, что будет, если мы будем отвечать зеркально. Что будет со всей частью вот этой Европы?
接着普京话锋一转，提议要解决这场乌俄冲突，不该只靠西方一面之词，也要听听中国、巴西和印度等国家看法，展现俄罗斯从没拒绝过谈判，只是乌克兰不愿接受的立场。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再来看国防部的五年兵力重建计划已经随着年度预算书交付立法院，报告当中罗列了24项的国防自主跟对美军购的重点，其中包括了各型精准的飞弹、无人机系统跟训练相关的一体建设。军方强调这份规划是秉持着创新不对称的防卫作战思维，更纳入了 AI 等现代化的建军指标。弹簧刀无人机军售拍板定案，我国114年度国防预算书对攻击无人机飞弹系统的采购也不再理会。寄望延伸步兵单位的反登陆打击范围，未来3年间斥资115.3亿，分别采购685架人员杀伤型和291架反装甲型。陆军将之视为现代化部队的标准配备，让战力跟得上趋势。陆军其实还是按照以俄乌战争来看，种种无人机的这个侦察跟攻击方式，它来做一个所谓的模仿。但是随着无人机的能力不断的提升，所以衍生出一些所谓战术战法的不同。那我想陆军应该还是要针对自己在现有的敌方的武器系统上去做一个破解，但是也因为海空军在 F-16V 以及潜舰相关的预算上，把大部分的预算都大概都挪用完了。好，那这个过程中在陆军来讲相对劣势，所以他在采购他势必要更用心规划。立院即将开议，国防部的兵力整建计划随着施政报告一同提交，打出了创新和不对称作战思维，条列未来5年兵整要点。国防自主洋洋洒洒13项，除了已经服役的陆射舰二、天宫三型防空系统、舰翔无人机、雄升飞弹，也纳入持续筹获的雄风飞弹机动车组和新一代潜舰与轻型巡防舰等建造中的大型军备。军用商规无人机和自研自制的反制系统计划不转弯，而为了接装新式武器、扩增训练场和后备部队装备提升，以及军政医学培训设施都被列为重点。对美军购方面，预化近年交付的托式二 B 飞弹、海马斯多管火箭、火山布雷系统、M1A2T 战车、F16 Block 70战机、MQ9 系列无人机、战区通信系统以及陆海空三军所需的各式精准武器，都是当前联合战力布局重要拼图。因为规划的原则是能实现不对称建军，更要达成分散式直管、无人化和运用人工智慧的新目标。那这个描述呢，基本上其实跟今年汉光演习实兵操演所强调的一些方向大致是吻合，但是落实到实际的这个军事投资项目的话，我们发现其实还是有存在的一些落差。里面跟分散化直管比较有关系的，坦白讲只有在军售上出现的陆区通讯系统。人工智慧很坦白讲在这24项面基本上是没有看到。因为战力有需求，所以立案采购兵政其实就是军用版的施政方针。10年后可能会打什么仗，那我要开始思考我5年后我可能要准备什么东西，我要买什么武器，我的部队要怎么编制啊，这样这变成一个计划，然后这个计划这5年内呢再把它更加的具体化。我国现行的国防建设计划预算制度远中近3阶段，就是俗称的10年建军、5年兵整、年度军事投资。如果有紧急需求，再以战备急需的名目争取款项，调整采购顺序。不过要让部队具备完整战力，兵力结构也必须跟上兵整脚步。就是国军志愿役干部，特别是基层的志愿役人力迅速流失的这个状况。当你这个部队严重缺乏这个基层骨干人力的时候，坦白来讲，他就无法有效地操作这个先进的武器系统，也就无法达成部队在组织上所赋予他要达成的一个任务。志愿役主战、义务役守备，搭配后备动员和民防系统共构的国防体系，会不会因为兵源不足而出现失衡？问题浮上台面的现在，报告字里行间还藏着魔鬼。因为五年兵力整建计划是一个未来事，
啊，可是你把现在式跟过去式加到里面，那就代表说，其实呢，我们未来我们要做这个未来五年这个计划，我们的额度已经不太够了。兵诊蓝图是高瞻远瞩，还是预算审查前的过场流程，只能交由时间给答案。TVBS 新闻黄光伟、郑胜伟、叶瑞甫台报道。最需要带你来看，这是全球限量只有五架的空巴运输机大白鲸首次出现在大陆青岛的机场。这次的任务是要将两架 H715 直升机交付给中国运输部。而空巴积极的经营中国市场，不但继续增设产线，第二条的组装线也预计要在2026年将正式营运。交客航空业重量级网红，全球限量五架的空巴大白鲸，9月1号出现在大陆山东青岛机场。一亮相就是多角度不同侧拍，从低飞降落到滑行都不能放过。毕竟这可是空巴大白鲸首次执行飞往中国大陆的运输任务。就是要将两架 H175 直升机交付给大陆运输部。但更令人注意的是，这次大白鲸首次东游记，空中巴士是卯足全力宣传。不但制作站站停的航线图，还有精心拍摄的影片，把圆胖白鲸在停机坪上的每一刻都记录下来，让许多大陆网友留言实在太可爱了。Rapport Super Gubit transporte deux fois plus de charge, va deux fois plus vite. Donc les sections que l'on transportait à l'époque sont doublées maintenant.这说明了空巴大白鲸首飞至今超过30年，魅力依旧在。从宣传手法上更看出空巴对大陆市场的重视。事实上，为了深耕中国市场，空巴早就将产线落地。Producing plane, we've produced more than 600 planes here in Tianjin, and we're adding a second fall. That's something we are very happy to bring to China to bring more capacity.在中国大陆天津第一条总组装线2008年启用，如今成为有力的生力军。比如说今年2024年，我们有1/4的飞机从天津总装线会交付给非中国的航空公司。第二条组装线预计在2026年就要开始营运，同时还在大陆成都设立存放及拆解零件中心，投资氢能源开发。我们是在用我们的切实行动来对中国的投资环境来投信心票和赞成票的。砸钱砸技术投入大陆市场，成果展示在订单上。近日，中国南方航空、中国国航、中国东航发布公告，将采购292架 A320neo 空客飞机，金额达人民币2491亿元。直接拿到中国三大航空公司的大单，进一步推升了空巴客机在中国机队的市占率。好的，36左可以起飞。好的，36左。大陆国内繁忙的空中交通，早就被空巴和波音视为业绩大补贴。2024年夏秋航季当中，每周有12.2万个班次的客货运航班，平均每天超1.7万个班次的航班在中国的机场实现起飞或者降落。在这众多起降的航班当中，有相当一部分都来自于同一个品牌空中客车。由于大陆国旅需求畅旺，波音预估未来20年间，中国将需要8830架的新民用飞机。中国的民航机队规模到2043年将扩大1倍以上，成为世界上最大的航空客流市场。空巴的预估展望也是一样。根据空客的预测，在未来的20年里，中国的民用航空市场年均增长率将达到5.3%，显著高于世界平均水平的3.6%。面对中国市场如此强劲的需求，空中客车当然要有所行动。于是，空巴在大陆是用多角投资打通关，先抢下中国大单，也趁着波音今年上半年丑闻缠身，加速在全球抢单。荷兰皇家航空公司计划用空客飞机的 A350 等逐步取代其现有的波音777飞机等。沙特航空集团当地时间20号表示，将购买105架空客飞机，这将是沙特有史以来最大的一笔民航飞机订单。只是波音的飞安危机最后也烧到空巴，因为波音的供应商在飞机组装
装了瑕疵，导致有飞机掉舱门等等事件，让波音最后决定要买回士必瑞航空供应系统。而士必瑞其实也是空巴的组装线一环，波音把士必瑞买回，让空巴下修全年交机量。Airbus cuts its targets and takes a 900 million euro charge for its troubled space activities. 从原本的800架下修到770架，同时也下调获利展望，这也暴露出全球航空业的供应链有多脆弱。Engine deliveries, they're affecting the cabin interiors. So this is really quite a broad-based problem that the planes are facing. And it does mean that deliveries are expected to be lower and could continue for the next 2 to 3 years. 波音和空巴都为此所苦，而波音面对空巴威胁，传出也打算加快对大陆市场交付波音737 MAX， 借此扳回一城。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再来看动涨29年的台铁票价要调整了吗？传出台铁初步试算，可行性最高的合理报酬率是3%，也就是平均涨幅大概40.4%。而以台北到高雄来说，自强号的票价843元，这调涨之后可能会超过1000元。但是这样跟高铁的1490价格拉近，时间却要花2倍，是不是会影响民众搭乘意愿？台铁还要再开董事会评估。请插入纸钞或投入硬币。南来北往，若要搭乘大众运输，车种班次多的台铁是不少民众的选择，甚至是每日通勤的交通工具。因此，台铁涨价与否与民众荷包很有关联。已经都涨29年的台铁票价，有没有可能会调整呢？根据了解，台铁初步是以合理报酬率3%到5%算出了3个版本。以可行性最高的3%来看的话，平均涨幅达到40.4%，而区间车最高可以涨40%。但有没有可能一次全涨足？台铁预估在9月将会召开董事会讨论新票价。台铁本来它就年年亏损嘛，哈，那亏损。其实也是我们全民去买单，也是政府去这个补贴这样的一个费用。那你今天用一个合理的票价，就是我们使用者去付出我们该付出的成本，那让台铁它的收入增加，所以台铁收入增加对员工来说它是有一个激励的，因为他知道他的人载的越多，他会获得更多的这个收入的话，那就可以激励员工他们更努力的去把服务做好。所以我觉得合理的票价会让整个服务品质会上升，能让它的整个服务跟它的整个安全都能提高的话，那其实也是合理啊。因为这个台铁的票价已经29年没有调整了啊，那在整个这种物价已经涨这么多的状况之下，其实这个应该是算合理的一个状况了。纵观经济大环境，学者也认为台铁确实需要更合理的票价，涨还是不涨也成了公司化后的一大考验。那你今天要是给了一个不合理的票价，他每做一件事情就要亏钱，那我们这样我们为什么要去做这件事情？好，所以既然大家现在已经让台铁公司化了，那你应该要给台铁公司一个合理的营运环境。那它在一个合理的营运环境里面，大家去努力提供更好的服务品质给大众。细看，如果是采纳3%的版本，基本费率每人每公里会从1.46元涨到2.05元。以区间车举例，基隆到台北票价会从40亿元涨到58元，一趟贵了17元。但若拉长来看，长城以3%至5%合理报酬率试算，现在为843元的台北到高雄自强号票价可调涨到1144到1219元。反观高铁的北高现行票价为1490元，如果高铁的新票价真的涨到破千，和高铁就只有200到300多元的差距。但时间比一比，高铁最快1.5小时就到了，即便是暂停也只要2个多小时，台铁则是4小时起跳，以时间成本来说，明显有落差。我们会认为说，票价调整的同时，其实我们应该就整个列车的班次做改点，然后来去减少说这个我们这个包含自强号或新自强号接下来要停靠的站点，真正的去做到这个我们列车优先等级的区分。那把整个列车的行进速度再提升之后，我觉得是可以让车大众，说服他们说，今天票价调高，
确实我在这个运输的成本跟耗费的时间上面，这个票价是合理的。台铁对此表示，正在进行各项成本计算及合理化方案讨论，董事会讨论通过后会再提报交通部交通费率委员会审议，最终再呈报行政院核定。双铁票价和全民息息相关，如果真的在营运考量之下决定要调涨，真能借此提升行程安全或优化服务，才是乘客更关心的。台北新闻连志周轩台北报道。好，继续今天十点不一样精神，先来关注这个话题，在低薪的时代要怎么样帮自己加薪呢？越来越多人都会开始做存股的投资理财方式，尤其年轻人越早开始存，之后的复利就会加大。而分析师指出，年轻族群存股可以选择季领稳健型的标的，而如果超过40岁要开始存退休金，可能就得提高存股的金额，才有机会在退休前存下一笔预备的资产。三档的季配息 ETF 的话，月月领息。23岁刚刚大学毕业的 Krista 已经存有不少存股。其实我从大学的时候就开始做存股的动作。那因为那时候我记得就是我们的老师跟我讲一个很重要的话，他说年轻就是本钱。他说因为你可能现在赚不多，可是积少成多的话，如果说越滚越大，复利这个东西就是很重要。所以我就觉得说，就是等你意识到你想要存股的时候，你就要去存了。现在每个月的薪水都尽量拨一点比例放到股市里，选择稳健以及可以季配息、月配息的标的，再把配息收益再投入股市，慢慢累积。那我自己有存一档是006208，我自己会觉得我比较适合006208，就是存下来保管费比较低，但是它最终的标的又是一样的。然后所以我就觉得说这一档很适合年轻人来存，因为我自己有设定那个股息再投入，所以就是等于说他领到股息之后就会直接再投资，所以这个方法也是一个很好的方法。虽然本金不算多，但是日积月累替自己存了业外收入，而且如果从20岁开始买存股，累积到退休也能有一笔丰厚的退休金。有着存股20多年的王小姐，也是从学生时期就有把钱投入股市里，从最开始买一些风险比较低的标的，到现在有一点资金也能做其他股市操作。台股的方面比较是我会 focus 在看股息啊，就是以股息来当作我的目标，就是你每一年可以拿多少的股息，就是相对你可以平均摊在你每个月，等于你每个月帮自己加薪多少。担任公司会计事务的王小姐，平常就会研究股市动向，在本金逐年提升后，不止找有前瞻性的台股下手，也会开始搜寻美股 ETF。 那台股因为我已经涉略比较久了，所以我都是比较没有选 ETF， 都是那种个档，然后是产业龙头比较大的，就是或者产业这个趋势是我喜欢的，然后很有未来性的。那美股的话，我就是涉略比较少，所以都尽量都是选他们的科技类股，或者是龙头，或者是真的已经发展很成熟的。其实要存股得靠一年一年慢慢累积，初期因为本金不够大，一旦有股息收益也要再投入，到了中期就要长期持有，才能在后期收获复利效果。退休族的话，那么可能月领对他比较有利一些，那如果是还是上班族的话，你并不是这么的急需要用到钱的话，就是每个月的生活费啊什么，可以不妨考虑一些季领。如果是存股族的话，我们当然是建议选稳健型的。八月台股出现波动，短短几周高低点落差有将近3000点，不过存股族持续加码 ETF。根据统计，台股 ETF 受益人数连续25周创新高，来到949万人。存股概念慢慢成为理财显学，即便年过40岁加入存股也不晚。你年纪越轻开始存股的话，它那个复利的效应会越大，所以呢，当然是越年轻去存股当然是越好。可是，我们话讲回来，因为你如果是真的已经超过45岁啊，或超过50岁，你才准备要做个存股的动作的话，那恐怕就要提高你的存股的金额。因为如果本金没有办法放大的话，每个月只投几千块，无法在短时间内增加大量的股息收入。不过专家建议，存股仍得找稳健型的标的，如果利用杠杆做存股操作不适合。
我不会建议你去做存股，用杠杆来做存股，我不太建议。每个月是预定，就是用定时定额的方式去买。那你如果说，比如说你一个月准备呢，拿2万块出来做存股，那1万块买这种0050这种价值型的，那另外呢，就是另外的这个1万块就去买这种高股息 ETF。金融股跟高股息怎么选，仍得衡量自身的能力，将每个月薪资做分配，选择适合的标的存股，才能真正替自己加薪。 TVB 新闻于欣海、刘君台北采访报道。另外，近期的国际金价持续的上升，创下历史新高。短短8个月内，黄金价格涨幅就高达20%。台北市金银珠宝公会的副理事长就表示了，这联准会降息预期、通膨压力以及各国央行增购黄金，都是推动金价上涨的主要因素。此外，地缘政治的风险，还有中东以及俄乌局势，这些避险的需求也推升了金市买盘。全球央行对黄金储备需求也创下了12年来新高。节庆送礼，有些人会选择金饰。中秋节也许有些要送礼。纯金金饰有轻有重，就看价格预算落在哪里。我们会把这个重量减轻到消费者需要的消费范围内。银楼老板，同时也是台北市金银珠宝公会副理事长石文信说，最近金价不断飙升。最近的话，它是属于一个历史的高点。前一阵子的话，有2530多的时候，那个就又是一个新高。那当然，黄金的价格以2500做一个基准，上下30块的话，算是还好，是一个正常的波动。黄金可以保值，有些人拿来收藏，有些人拿来佩戴。业者透露，黄金一两从今年初的8万块到现在一两要10万块，短短8个月的时间就涨了20%。黄金价格持续发光发热，市场上也掀起抛金潮。黄金具有保值兼具传承功能，受到美国联准会释放的宽松讯号影响，市场对9月降息预期持续升温，加上金价接近历史高点，挑战前高气氛浓厚，买盘流入金市，推升金价一路上行。联准会的降息加上通膨并没有减压，各国央行也在陆续的购买黄金，所以这个都是推升黄金上涨的一个基本要件。黄金就是采矿跟回收的一个情形，那基本上它的一个供应都很固定，那需求的部分大概有4大块，珠宝，然后科技，然后投资跟央行的一个购买。黄金其实是用美元计价，然后最近在9月的一个时间点，其实大家都会关注到联准会是不是会降息。其实从今年3月以来就已经开始一直传的这个讯息。那9月份来讲，几乎是确定降息。那降息这个结果其实会造成美元走弱。好，那美元走弱来讲，黄金其实很重要的一个关键是它是用美元计价的。那美元如果强，那当然黄金价格就会比较弱了。那美元来讲的话，其实从9月开始到明年的时候，大家都可以关注到市场的讯息，就是说持续一个降息的一个走法的时候，所以基本上它就会底就会一路往上垫。那黄金的一个价格在近期来讲的话，其实还是往上走的时候这个偏多的一个走势。然后最重要是一个所谓的地缘政治，好，因为黄金其实有很重要的一个避险的一个需求，加上中东、俄乌地缘政治风险，避险买盘涌入金市，有望推动金价。地缘政治不稳，欧美的那边经济的情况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好，也带着一个不确定的风险增加的状况之下，其实欧美的资金的话会比较倾向于风险分散跟避险效果比较好的黄金来作为一个投资的一个标的。过去5年来，央行对黄金的需求大增，矿商每挖出10盎司黄金，就有1盎司被央行买走，黄金采购潮不停歇，影响黄金多头的基本面和市场氛围。各国央行的一个对黄金储备的增加，那今年上半年就是全球的央行的黄金储备的增加，已经创下12年来的一个高点。那就是变成今年金价值创造的一个主要原因。然而近日因美元指数反弹，3日一度跌破月线，每盎司2484美元。11月底美国总统大选，不同结果可能也会有不同的国际金价走势。美国总统大选来讲的话，目前看起来其实它会影响到股市会比较多一点。然后呢，至于黄金的一个价格，其实会回到所谓的全球的一个政治跟地缘政治。然后就长期来看的时候来讲的时候，其实它还有一些因素的影响。
长期来讲的话需要去注意什么。各位其实看线图的时候不需要看得那么的精准那么的精细，说每一天都要认真的看，其实你把线图拉长的时候，大概从2020年开始它站上年线，然后呢之后来讲的话季线穿过年线，然后到现在来讲的话一直都维持着在季线以上的时候来讲的话缓步向上的一个情形，所以呢它的一个中长期的一个多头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短期来看，黄金市场投机情绪依然较高，投资人可持续观察联准会动向及相关经济数据，分批布局，平衡资产风险及收益。 TVBS 新闻杨清波、王慧台北采访报道。其他的产业还要来看，农业部编列四年期的养猪百亿基金辅导转型，今年是计划的最后一年，而农业部也证实确实会在提第二期的产业升级计划。那我们这个是高仔猪的饲料，那我们喂食这个饲料都是喂食这个小猪仔。吃饭时间一到，猪只立刻冲上前来抢食。黑毛猪饲养成本高，育成时间长，基本上都需要超过10个月。不过想要养出好猪，环境也很重要。这里是新北市第一座现代化养猪场，一共饲养了1500头猪。而不同于以往呢，猪舍给人又脏又乱的印象，这里的猪圈地面上几乎看不到任何的排泄物。而以前清理一栋猪舍呢，需要花费1个小时又40分钟的时间，现在呢是不用半小时就能完成，节水率呢是达50%左右。采用高床式养猪法，干湿分离，让粪尿从高床的缝隙掉落，没有浓浓的排泄味，减少冲洗猪舍频率，既干净又省水。我们高床的部分，它其实它的猪的粪尿它是可以做分离的，它的粪尿可以到下面，它下面还有做一个类似结构槽的，那它在下面集中收集的时候，它不会像一般的猪舍一样一直在残留在猪的身上。打造理想的养猪工作环境，新北市养猪协会理事长黄静文去年透过农业部的补助经费，在新北农业局辅导下花了3000万改建2栋猪舍，采密闭式设计，避免猪舍气味溢散，加上水帘墙与循环风扇，对猪舍温度进行控制，环境温度能降低7到10度。密闭式水帘它其实它是在一个变平衡温的控制下，让我们的猪只在一个相对应的温度里面，它会生活环境会比较好，它不会有像我们北部温差较大的，让猪只比较容易有下痢还是有生病的情况。改善设备让猪住得舒服，环境更容易维护。农业部近年来积极辅导国内养猪场进行现代化转型升级，在百亿基金四年计划中投入了128亿元，其中养猪场投注46.6亿元，占计划总经费36.3%。不过四年计划即将在今年结束，中华民国养猪协会呼吁这次政府补助，猪农仍需自付部分金额升级设备，对规模较小、财力相对有限的业者而言是不小的负担。不少想要更新设备的猪农望之却步。中小厂的比较没有这个能力，去申请到这个补助，建议是不是应该辅导中小厂的来改善污水设施，那加强黄土肥做猪瘟的钱应该优先编列。目前全厂的现代化的密闭式水帘高床猪舍，只有我这边是第一场的示范场。新北市现在还有120几户的养猪户，那大小户加起来差不多还有50000头左右，金额不够的话，那我相信应该中央政府这边来尽全力来帮忙我们，再去帮我们要多更多的经费，让我们持续有明年度、后年度、接下来的这些年度的经费来继续让我们做使用。养猪产业正在转型中，不能在半路就喊停，尤其很多的中小型养猪场设施早已老旧不堪，污水池量能不足，但部分申请案已过时效。农业部强调将会提报新的四年计划向行政院争取经费，而未来会把重点放在猪舍改建和污染防治设备的改善。我们猪场总会5700场，那现在有来申请补助的有2000多场，那其实还不到一半，
那猪农的申请非常的踊跃，所以他们希望能够继续来争取经费。我们持续跟行政院争取明年开始的另一个四年中程计划，那我们重点还是会放在猪场的改建这一部分。养猪场拼现代化转型升级，不只改善猪舍臭味，也提高育成率。设备升级搭配防疫观念落实，让台湾的养猪产业更具竞争力。TVBS 新闻，徐昆山、刘彦轩新北采访报道。猪肾可能也对我们人体的器官移植有帮助，将经过基因编辑的猪肾脏移植到人类患者体内，由于猪的器官大小跟人类功能相近，是有可能可以成功的物种。平常要怎么知道自己可能会有肾脏疾病？口诀很简单，泡水高频倦，泡就是泡泡尿，发现泡泡尿可能是个警讯，再来是水肿，出现不明原因高血压和贫血，最后就是疲倦，五个口诀可提供平常自我检测，当然检验是最重要的，因此定时抽血与验尿可确保身体肾脏的功能是否正常。糖尿病已经是占洗肾最大的百分比，那根据2021年台湾肾病年报，它已经比例来到 47.9% 的病人是新发透析病人的原因，也就是说将近有一半的新发透析的病人是因为糖尿病造成的。尤其糖尿病患者因为长期的血糖会产生氧化压力，而导致微血管的病变，高血压，长期的高血压往往导致尿蛋白，间接导致肾功能的恶化。在台湾地区主要还是由慢性病控制不良所造成，占第一位的大概是糖尿病，除此之外肾丝球肾炎以及高血压这些慢性病，假如控制不良没有规则在服药的话，都可能使肾脏功能逐渐下降，到最后引起末期肾脏病。台湾的洗肾率在全球来讲相对较高，目前洗肾的人口数量已经突破9万人，核实器官的严重短缺是目前移植医学主要的障碍，这个现象必须思考更多元的器官来源，一种移植长期以来一直是移植外科医师的梦想，猪可以提供更合理的器官来源，因为它在大小跟解剖结构上更接近人类。但是如同同种移植一样，一种移植都会面临一个严重的排斥的问题。那科学家运用的基因编辑的方式，通过修改猪的基因，可以让免疫系统对移植到人体内的猪器官视而不见，还可以修改许多其他可能有助于人体耐受猪的基因，大幅减少猪肾在人体内面临到的排斥攻击。肾脏的来源没有办法很稳定，捐赠者有限，那因为猪的肾脏大小与人类相仿，而且猪是相对来讲比较容易养殖，成长的速度也快，长到跟人类肾脏一样大小的时间相对人类的生命比较短，所以它可以很快的就是能够养出肾脏。2024年3月，美国麻州综合医院成功将基因改造的猪肾移植到一位62岁有末期肾衰竭的男性身上，用来移植的猪肾经过69个基因的改造，去除了对人体有害的基因，避免对人体产生排斥反应，同时消灭可能感染人类的猪只病毒。不幸的是，病友在手术近2个月后死亡，医疗团队表示病友当时的肾脏运作良好，死亡的原因可能是心血管疾病，与移植手术无关，未来还是会持续进行相关研究。一种移植为人类器官衰竭提供了一个潜在的治疗方法，但是鉴于器官短缺问题仍然是目前无法获得有效的处理，所以一种移植成为解决问题的希望。猪肾移植到人体里面是否会导致长期的免疫排斥反应，以及猪存在身上的一些病毒是否会因为器官的移植到人体之后导致人体的感染，这些都还是未知数，也需要去克服的
一些医疗问题。医师提醒，长期血糖控制不佳会导致肾脏的微血管病变，而增加蛋白尿的严重度，控制血压和血糖。另外，限制食物中的盐分，必要时也需要限制食物中的蛋白量。唯有健康生活习惯，像是戒烟戒酒、减重和良好睡眠品质，都能够帮助维持健康肾脏的功能，是肾脏保健的基本原则。TVBS 新闻陈如环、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现在流行的话就是超。您现在收看的是